咱们问界的这个2排幕布真的特别豪华，如果你也选装了幕布的话，4S 店都会给大家赠送这样的一个遥控器。遥控器的上半部分是这样子触摸触感的，就跟咱们的鼠标一样，但是在日常的使用过程中又非常的光滑，一不小心就会摔落在地上。如果说遥控器上的这个面板损坏了，那麻烦就大了。无论我们是去换一个还是去修复，它的花费都不小。那这样一个专用的遥控器保护套就能解决这些问题，直接这样子对准位置给它套上去就可以了。它采用的是比较厚实的软硅胶材质，没有任何异味，而且是全包的设计，把最重要的触控面板也都保护起来了。就算后排有熊孩子，再也不用担心它会掉落损坏了，不影响正常使用，并且它的触感依旧灵敏，包括侧面的亮度调节按键也不受影响。背面是这样的立体防滑设计，手感会更好，也会防止打滑，更减少了我们使用过程中掉落的频率。与内饰同色的设计，感觉比之前的遥控器更好看了，就像我们原车配套的一样。而且有多款颜色可以选择，真的是美观又实用。同款给大家放在左下角了。